你一定要记住啊！很多人这种粉条买回来，不是烧汤就是炒。今天教你做一道蚂蚁上树，口感非常哇塞。首先，粉条用温水浸泡20分钟，中途揉一揉，这样泡得更均匀。锅中油热，倒入5毛钱的肉末，炒出肉香味，倒入葱姜蒜、小美辣，炒出香辣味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水开加盐、生抽，少许老抽、耗油，再下入会跳舞的粉条，开小火煮2分钟，看到汤汁快收干了，最后撒点迷人的小春花。这样做的蚂蚁上树软糯劲道，越吃越过瘾。学会了，你也做起来吧。